这辆X1啊，2010年的23D，天窗篷布掉落啊，已经掉没了啊，里边的布都没了。现在看看啊，你看吗？布都没了，这个得怎么拆呢？是不有办法啊？这边有1、2、3个螺丝啊，把这边另外一边也是3个螺丝，总共6个螺丝。拆完了之后，把天窗给它往外推，从外边给它拿下来啊。就这样啊，这6颗螺丝拧下来了啊。拧下来完了之后，往外轻轻的推啊，这么一推，你看看，松动了啊。然后到外边把它卸下来，天窗往前边拉一拉啊。这上边呢有这个螺丝，2个，先把前边的给它拧下来，这样2片都卸下来了啊。这个就得一点一点给它去掉，那边也是，完了重新包裹一下子，再给它安上去就行了。